开这个咯。我开我的电车，哎呦，忘记拿那个绑头发的了，算了，不绑了。我开我的电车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小九，今天我们回到平南，然后我要把我的电车开去充电。晚点的话，我就开我自己的电车上去，因为电车嘛，省钱一点。老唐开他的车。昨天晚上啊，哦，基本就是通宵了，因为昨天去他嫂子还有他哥那里，一起去吃了个粉，吃了个粉之后呢，我们就去打牌打麻将，说从来没有一起打过麻将，所以打个麻将，打到凌晨四点多钟，在他新房子那里，然后看了一下老唐他哥买的房子，还可以吧，三室一厅的。后面老唐先跟他哥出去聊他们那个房子怎么弄，然后我们几个女的，就我跟他嫂子还有他嫂子的姐还有妹一起在那里打牌，不知道他们聊得怎么样。昨天晚上太晚了，他回来他也没有跟我说，等一下问一下他。我先把这个车开去充电，好久没有开了，放在家里面我说又不怎么用，放着也浪费，我说拿上去之后他那个油车就不要开了，就开我这个电动车就可以了，这样子节省一点嘛，不然一年到头钱又不剩，然后都不知道给谁打工了。这是朋友们说的，不知道他们两个给谁打工了，钱都没有。所以要节省一点，能省一分是一分。这个我先开车去充电先了啊，太堵车了，太多那个车了，走错路了，应该要走城外那条路的，那样子快一点。刚刚把车放去充电，堵死了，太堵了，忘了这条路是可以走的，我都忘记了。先去我姑那里，车上有没有我的绑头发的东西啊？绑头发那里有吧？这里应该有吧？有吗？这个哦，对，绑钥匙的。你接出来给我，现在去我姑那里拿点东西，然后去办点事。哦，晚一点我们要去粽子包粽子那里，我们要去安排做一批粽子，因为那个粽子很多朋友喜欢。之前我们订的那个是吧？对啊，加料的。我们要看一下怎么弄，然后给大家订一批粽子。很多朋友都问我粽子有没有，因为那时候过年工人都放假了，没有人包，今天上班了，所以等一下顺便过去哦。昨天睡得好吗？行。昨天跟你哥聊得怎么样？可以啊，没有什么呀。可以啊，没有什么呀，这什么意思？就说要弄，钱不够啊，他想办法来出。你嫂子会同意吗？同意啊，我嫂子也很好聊的呀。那好吧，你们的事情你们说了算。其实我觉得你那边稍微把房间隔一下，然后装修一下内饰就可以了，后面有钱慢慢弄嘛。如果要你哥出的话，他们压力也大，是不是？他们现在看他们想怎么弄了，是不是？是啊。有多少钱办多少事了，如果你还找你哥借的话，你以后压力也大，他压力也大，他又要小孩，又要又顾生意，是吧？他们那个是顾每个月都要交租金的，给人工的，比我们压力大多了。等一下，我带你去吃那个从小吃到大的粉。从小吃到大。对呀、啊，就像你每次带我去吃那家说你小时候吃的一样，让你试一下你小时候的味道跟我小时候的味道有什么不一样。你们这边的河粉呢、啊？没有我们家那种好吃哦。我们那个是有。你们那个薄一点。啊，薄但它有弹性。对。
我们这边就是软一点。回家吃饭啊。你们吃吧。不吃 啊。没空。行吧。没空啊。我要装车啊。啊、哦。我要装车啊。摘完了吗？再装，摘几天吧。哦。那我进去找我姑了。啊，去吧。啊。走吧。走了。今年我旺不旺？旺旺旺！叫！啊啊啊！旺旺旺！好，可以了。嗯。把我护这里的。在干嘛？干嘛？吃面条啊。吃面条啊？你妈嘞？在那边。咦，那里，哎呦，那里。鸡鸣酒啊？哎，没有。吃面条？不吃。不吃。哎呀妈！你们自己炸。你鞋子哪里去了？这个头好大个哦。是啊。这个狗长大跟保时捷差不多大。它长大比你那个狗还大。哦，它那个是大型犬。罗威纳。罗威纳。我去逛一下，外面什么好逛？看有没有荔枝吃。等到我现在有荔枝吃。不要睡太久哦。哦，那也好大。妈妈。多亲亲。我看那个，看你们视频，老谭要建房子。他想建。我说了一下呢，不想建了，然后又想装修好一点。我觉得在外面买还好一点。有钱在外面买肯定好一点，但是农村肯定也要有房子。我知道有房子，像我们这样，你就是随便装修一下啊，弄多两间房间，它不是很宽吗？多开心啊！它那个户型，它没有起那个柱子的，就很奇怪。它不像我们这个吗？不像，它那个墙它不能打，但是也可以隔，可以隔，但是它想装修的好一点，但是它隔开弄到两个房间或者一个房间够住的。你看我这个，我还不是一样，你姑丈不喜欢在这里，他说有的住就行了，有房子在外面买。是啊，有钱肯定去外面买，但是因为农村的房子没有增，没有。增值起来嘛啊、它就算不增值，它贬值，它不是贬值，它是完全就没有。反正这个是你农村有个房子，回来有住就可以了。它像农村的房子，你花十万就是花了十万。本来就是啊。你要是在外面，你花十万，你我就算它贬值了，我也还能回来一点，嗯、是吧？我还能住，还能回来一点，也还好。你把房把钱去外面买个。弄个首付的好一点，不知道他咯，看他自己考虑咯。说以前我们也是，你他不是说要在农村有一个家，我们才在这里结。他也想他爸妈住的好一点，装修是可以装修。那你是可以装修，把房子装修好，哦、没必要要搞二楼三楼嘛。随便装一下哦。国厦把它搞装个空调或什么。老人住也舒服啊。他们那里不装空调，那个很凉吗？夏天凉快，夏天很凉快的，不用装空调，只是说他那里不像那种砖，他是那个红砖，会掉那个沙啊、灰啊什么。那你所以劈呀、啊、劈墙啊？我觉得这样劈一下就好了。他就是想，你看我这个也是随便劈一下。他想拿十万块钱出来去装修房子。但是他又没有那么多，十万块钱，你投在这里十万就是十万了。对呀、啊，我说最多三万块钱随便弄一下，而且他又没有那么多钱，他还要预留下来果树啊，对啊，那果要施肥呀，然后又要人工啊，那我们弄那个办公室马上要交房租了，然后又要人工，是不是？我昨天晚上真的是睡都睡不着，想想每天开支那么大，但是一年到头挣不到钱，我说随便批一下，
随便搞，隔个房间就行了，是吧？是这样，我是这样想的，像我们都是这样想。看他怎么想。农村你搞得再好也是这样子，就是住私服，你把它搞好，对不对？拿10万块钱，再添一点可以首付。是啊。看一下他自己怎么想。我等你，你说怎么想？